统一施行人陈仲廷左，陈仲宇右，为双胞胎记者黄志源社。记者郭义杰高雄报道，今年中职选秀榜眼狮队新秀陈仲宇最快明天在台南主场献出一军处女秀，他已准备好迎接挑战，将穿上65号新战袍，弟弟陈仲廷则选用66号，两人背号相连，宿舍也同寝。陈仲宇已获教练告知明天可能出登场，他毫不紧张，也不觉疲累，很期待，所以没休息就直接来球队，比赛感觉都还在，赶快衔接到职棒，也要赶快熟悉新环境。和陈崇宇同样出身国体大的林立，坐上桃园一军便先发守二垒，生涯首打席就开轰，还以三安二打点的超狂演出获选单场 MVP， 其他新秀表现也备受瞩目。职棒生活正式展开，陈仲宇很兴奋，昨天还一度失眠，但也准备好面对一军首战。他说，或许上场后不会像林立一样，但不急，一步步来，尽自己最大能力表现。其实林立昨天赛前有传讯给陈仲宇，陈为他打气，我说国体的不能漏气，也很恭喜他。在狮队有不少熟识的前辈，陈崇宇一来就觉得教练和学长都很好相处，但毕竟职棒节奏截然不同，他说跟在国体大和国家队完全不一样，要慢慢适应，不懂就要问。陈仲宇兄弟两背号还特地找人算过，他笑说也有问家里的神明，问了很多就选65号，原本陈仲廷要挑89号，但已被穿走，改用66号。和胞弟不仅同队，背号连在一块，连宿舍也住同间房，陈仲宇笑说我们都喜欢在一起啊，比较方便，而且越长大感情越好。